他就没生儿子，他怎么办呀？是不是？他没生孙子，是不是？那我们生儿子生孙子的时候，他就自然而然就想到，有人就问我，你有了第八代，你让不让干这个？我说还让他干这，还让他干这。会有一种紧迫感吗？还是说既有压迫又有诱惑？三段就是一般我们平时一上来我们叫六嗓子，喊完嗓子之后，都会拿二黄的这洪亮度三段来溜一下嗓子，溜开了。现在嗓子就觉得开了是吗？就慢慢就开了。好，咱们去聊聊。好。哎，我这昨天练功把腰给伤了，真的啊，直不起来了。你是翻跟头还是干嘛呀？没有，就是走了个技巧，腰昨晚睡觉都没睡好，翻身都疼。啊，是吗？幸亏没同意说拍我练功，好，这腰这样更没法练了。就是你选了一个永远会疼的道路。对，你本来也可以选别的道路吧。其实，怎么说呢？我大学还没毕业那会儿，会有人问我说：“哎，你是做什么的？”我会觉得尴尬，我说我是演员。然后什么演员？京剧演员。我会尴尬。我对京剧就是先结婚后恋爱。先肃清气窍了，然后慢慢培养感情。其实我这条道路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小学毕业去那个北京戏校，北京戏校毕业去中国戏剧学院，中国戏剧学院毕业进京剧院，进京剧院完了你就干一辈子了，然后把你下一代培养出来。这已经安排好了，我觉得我就去干就行了。想逃离吗？也说起来话长吧。从哪说起呢？动摇过。对，您说您小时候看到那些东西，你小时候的生活是什么感觉？我们那大院46斤半，挺大的一层院了，后边还有两层的小洋楼。哎，那是当年我高祖谭鑫培进京以后挣了大钱，买的那块地方。这个一住啊，就是住了140多年。在那院里的，本身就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一个家庭。啊，从小就是那种非常。讲究，咱们老话叫讲究，哎，老北京话也叫讲究，规矩多，哎，早上起来得跟长辈那儿去，我们叫照面，实际上就是早晨问安，哎，老总您起来了，而且无论到哪屋没有座，哎，全得站着，包括我父亲到这全得站着，而且我们家开灯是不以这个天气的早晚来衡量这个开灯不开灯。是以我老祖我爷爷那屋为标准，那屋开了灯了，你才敢开灯。是不是到了您爷爷那代人，就是认为京剧是下九流，或者说那种内心的这种纠结已经没了吗？没有了，已经没，彻底没。等于谭鑫培先生是那代人还是有的，他们还是有的。实际上啊，我感觉啊，那个时代是把京剧排到下九流里边。哎，可是那时候我觉得啊，我祖辈他们不会有那种。在社会低层那种感觉，他可能甚至比王公大臣都什么？您不听说有一个王公大臣为了听出戏，给我高祖下跪吗？京剧那些角儿们出现，就是包括谭鑫培那一代人，我告诉我在市面上走哪儿都是爷那种尊敬着。对，实际上在社会上是受尊敬的人，甚至是你走哪儿都跟今天见明星的话，大家，甚至效仿他，据说过去那个迷的什么程度啊？谭鑫培出门先迈哪个脚？迈门槛儿。哦，先迈这腿。今儿穿一个宝蓝色的袍子，啊，我也来一件宝蓝。专有那么一批。迷的。我觉得谭鑫培先生就是晚清的摇滚明星啊。某种意义上那种。摇滚高级多了。我说一句不好听，标榜话。也就是从我高祖谭鑫培这一代人京剧人开始翻身，那要不然我们不会盖那么大的宅子，不会有这种局面。你想我们家1928年就有汽车了，这非常厉害的。那积木
就是长鼻子那个。对，包括您比如小时候谭鑫培先生被慈禧太后这个受他的欢迎嘛，赏识嘛，赐他东西，这是等于是一个佳话嘛。但是比如您长大的时候，慈禧太后已经是个非常坏的形象了。嗯，这个东西对您这时候会有冲突吗？内心的感受？我觉得没有。嗯，我觉得没有。嗯，我觉得这个咱们那历史的看问题。嗯啊，咱们别跟政治挂一块儿。嗯，西太后这种在那个时代是国家最高权威、最高领导。嗯，他能够赏识京剧、支持京剧，才有了京剧的那个时代的辉煌。嗯，我觉得是这样。是，或者说会，因为所有的艺术家都会有意识的担心自己跟权力太近。不，这个行业，我们这个行业太特殊了。嗯，没办法是吧？我们这个行业太特殊了。嗯。啊，你包括西太后这儿啊，包括后来蒋介石国民党时期，是都给演出过，这是很正常。嗯，因为他艺人跟政治，他不是那么结合的非常密切的。嗯，你说跟政治有关系，有没关系？因为没关系又有关系。嗯，因为我们得跟国家的政治这个文化路线得结合上。但政治权力不一定都是对的呀，他们经常犯很多错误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那我们是历史时期的不同时期不同的，在我们在时期的。表现我们在时期的奉献，他不能说这时期错了那我们也错，这些时期对我们就对了，跟我们一点关系没有。我觉得我们只是演员。家里会有说不要谈政治这样的一种传统吗？也没有，也不直说，但是也就没有那个气氛，也不会说。而且过去家里边，尤其我祖父谭凤英先生，没有任何说跟张三李四跟哪个什么什么有过密的交往。就比如说他那时代国民党时期或者什么时期没有。哇，这还挺意外的，因为这是很自然会有的呀。唱戏的很自然，应该有的。对对对，为什么没有？你觉得这？他就唱戏。嗯。我除了上剧场，我就是回家。嗯。任何地儿都不带逛，都不带去的，甚至。嗯。我觉得也是一种要存续下的谨慎的。没错，要谨慎。过去老话讲“破家值万贯”，何况我们那家族。嗯。我们的玩具您都想象不出来，我跟他们一说，他们都乐了。嗯。扳指。嗯。一串拿绳摔好了，在地拉着当车玩，你想不出来吧？不觉着好啊？大人就说：“去拿着玩。”可是那时候，你看谭家能够说一些笑话，能这么安安稳稳的走过这么些朝代，他本身也有一个慎重小心在里边。大伙想象啊，谭家。肯定是三十一小宴，五十一大宴，今天指不定吃什么。结果真不是。我从小就是我曾祖谭小培还在呢。嗯，我们就一个八仙桌，就一桌菜，大锅菜，没有小炒。嗯，大灶里边炒的那大锅菜。嗯，就那么吃。而且我们家那边那大宅子那个灯泡没有超过25瓦的，我就不是说。富不过三代，谭家能够相传七代而不衰，那除了艺术上，他还有一个道德呀、人品的，是吧？再见。你是不是给装一个麦？带个麦。哎，你穿这么时髦钉子的那个衣服，你在这多少年了？01年。都17年了，哇。你每天看到这些老先生在这什么感觉？我的祖先能够是曾经这个北京京剧院五大头牌之一。好多人都说，都羡慕我，说你看你一出生就带着光环。但是，又能有多少人知道这光环的重量？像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也是名门之后，裘继戎。很多人不理解他，说那个你爷爷那么火。球派创始人，为什么你作为后人不再坚持了？我很理解他。我爱好特别多，喜欢画画，喜欢体育。我问过我说，如果你不姓谭，你会去做什么？那个阵儿我说我会去打乒乓球。那阵儿迷的真是在专业队去练去，北京市拿过名次。因为打乒乓球就是经常会有一些下意识的扣球啊，我老伤着腰，家里人也反对。然后乒乓球就是因为我又是从小受的教育，不管父母说对与错，我都不可以顶嘴。就是你是好孩子，好孩子就是我都不可以顶嘴。曾经确实也想过转行做
说相声，或者是但是还是被我的这个血液里边这种血浓于水嘛，哎，你刚才说那个，就是你说你的好朋友，他觉得他选另一条道路，我觉得那种压力，我们的祖训呢就是忠厚传家久，百善孝为先，首先孝顺长辈，说句虽然有点封建的话，就是积德。但您是什么时候意识到谭家这个重要性？这小时候不会意识到吗？就是一家里，对对，不会意识到这个东西的。对对，就是从什么时候？对，59年吧，差不多10岁的时候啊。等到10岁左右呢，我的方左右的什么亲戚朋友的小孩都考戏校了。我一看，怎么家里也不问我要不要上戏校？可是我就自个儿偷偷去了。好事，人家当然一看姓谭的啊，我看看你五官四肢啊，都还行，你唱段戏吧。我不会唱，所有在场的老师人都不相信，说你是不是姓谭？我姓谭，谭文英是你爷？我对，谭英寿是你父？对，你不会唱戏？我不会，我是唱了歌考上的北京戏校。家里人对您什么反应？自己偷偷跑去考学？家里对我开始不知道，等我考上以后了，我才跟我爷爷跟我爸说。他们特别高兴。那我后来我就慢慢悟出一道理，就说祖辈父辈都是从事这个行业的，知道这个行业的艰辛，这个行业非常苦。哎，你不喝出点什么去，过去叫打戏。我问你，有一次挨打就打这手本，打完了以后这顺着手就滴滴血呀，滴血完了就在水管子冲冲继续练功。所以我那时候他们为什么不积极的主动要求我去学习，也就是说解放了，是吧？生活也好了，是不想让我们这代人再受他们那个罪去。我60年入校，61年1月15号，我就在长安，不是现在长安，西单八口那原来那老长安。61年1月15号，我就在长安剧场演二进宫，90、11、124个月。二进宫，您演我演杨波呀，杨波老生是杨波。对，那天我们家所有人都去了。亲戚朋友，除了我祖父没去，我父亲没去，他们不是不关心，不敢看，害怕，怕台上万一出个漏，出个漏了说什么，担心，不敢看。据他们后来给我统计啊，就那天那二进宫11个掌声啊，那非常大，自己也对觉得挺非常高兴。完了，他们回家以后才跟我爷爷跟我父亲汇报，说不错，还挺好。那时候我们家58年有的电视，6、20年现场转播，纪念我们的校长郝晨郝校长逝世1周年。我爷爷就在家看电视。后来他们回去跟我说，说我爷爷一边看着电视，这手就在这个就在茶几上拍着板，结果这茶碗什么全掉了，根本不顾，就这么哎，你看一下，就是觉得哎呀，又有一代人，孙子有出息，是吧？哎，孙子有什么了？对，就是觉得这就慢慢的吧。我就在谭家起到我应起的作用。比如说你像您小时候，因为您真是算典型的新中国的人嘛，49年是。对。像您小时候是唱那让我们荡起双桨的，是这种歌曲。然后但是您的家庭又是这么一个啊，岳飞什么，就这种世界，他这种家庭。您小时候会有这种冲突感吗？小时候社会是这样的？没有是吗？那会儿那时候不太明显。因为他刚50几年普通学校，包括咱们的社区，还没有那个完全像现在这么开放。我们小时候就是重视棉袄，重视鞋。当时那个您大石栏那什么是什么景象？大石栏是从小那我都汤熟了的地儿，因为大石栏往西是观音寺，观音寺再往西是李铁拐一街，李铁拐一街把口就是大完林1号，就是我们宅子。那时候我的曾祖谭向梅先生还健在，每天早上起来他得遛弯儿。他那个40年代末50年代初时候滑冰把大胯摔了，你像我曾祖多时髦，60、70岁还滑冰呢，就在太庙就是现在的这个劳动人民文化宫，所以他每天呢遛弯呢，一手杵拐棍，一手杵着我，就遛弯。这边我就记着，原来是铜锣电影院，最早叫老德记，是一个西药铺。为什么我曾祖上西药铺呢？因为他懂外文，他上过洋学堂，上老德记，聊这个，说点外语啊，聊点西药的上面事儿，他喜欢这个。完了再过对门
是一鼻烟户。嗯，哎，那儿经常碰见李鸿春李先生啊，侯旭瑞侯先生，这几位老先生在那一坐，互相品这个鼻烟儿。嗯，再过马路门框胡同，进去就吃小吃儿，每天就这么一套流程。那现在叫广告，那是叫幌子。嗯，那幌子两边挂的，哎呀，五彩缤纷。那一进大栅栏就真是觉着那热闹啊。嗯，哎呀，吃喝玩全有，玩剧场，啊，那有中和、广和，啊，这个庆乐，全在这条街上。唱戏的能有几百户。嗯，梅先生也住我们，原来也住李铁观音街，住我们这附近，啊，所以这时候那是北京是个戏窝子，南城这更是一个特别集中的一个戏窝子。嗯，所以那个你看南城，有过去的妇联城，嗯，荣春社、民春社是吧，嗯，都在南城。建国以后，北京戏校、中国戏校还在这一块。您在学校的时候就是挺坚定的，这辈子要唱一辈子了。那时候已经十几岁的时候已经很明确，已经明确这个目标了，嗯，而且已经初见成效了，对啊，从那个一年级，而且已经唱二进宫了，就已经得到观众的认可了，所以这也更坚定你信心了。何况在这期间，62年我就进中南海给毛主席去演唱去，嗯，啊，所以毛主席也对我非常肯定啊。那时候就是您小时候等其实家庭也很好，然后个人也很顺利，嗯，然后咣当了，就这个对一个小孩子冲击是不是非常大？家里天翻地覆的，这个冲击确实非常大。是啊，是啊，这个整个把我们的一个100多年的一个老家庭整个颠覆了。是啊，是啊，整个颠覆了。嗯，67年抄搬家，就我们光说我们那字画烧了2天2夜。嗯，哎呀，砸的瓷器、菜东西那就不计其数了。所以我们家的损失是拿金钱不能衡量的。是，真的。这嗨，这都身外之物都不说了，嗯。那您那时候是什么状态？那时候也十七八了嘛，那个也很懂事了嘛。懂事儿了，你就很气愤死了，又是小伙。不是气愤，是什么感觉？那就是很懵，就懵啊，对，一下懵，嗯。哎呦，我爷爷我爸到底对是错了？嗯，我们谈家是怎么了？为什么对我们这样？嗯，就那时候很简单，没有说有什么思想斗争、思想过程没有。嗯，就觉得哟。这个非常时期，我就得保护好家人，嗯，让家人平平安安。所以那时候就把我父亲就藏在外边，不让他跟家待着。嗯，好在我们是翻身还比较早，嗯，我们68年，嗯，父亲参加几次是毛主席的接见，那阵就是毛主席接见谁了，谁就算解放了。就翻身了。这跟他要唱样板戏有关系吗？啊，也有一定关系，也有一定关系。唱沙家浜这个经历，他后来也不太愿意说，是吧？对，对，文革以后让他唱样板戏的不少，绝对不少，那是他的一个伤感。嗯，对，他是他的一个伤感。1912年吧，嗯，他建的，嗯，建小楼，半西式的那种，对，半西式的，嗯，那会儿他也是60多岁了吧，嗯，哎，辉煌的，可以说登峰造极了。你小时候出生在哪个房间里啊？出生在我哪个房间都住过，哦，都住过，打游击是不是？哪人都住过。原来正门是在这儿，嗯，这块这不是小门，嗯。婚丧嫁娶都走这个门，走这门啊，行，嗯，是每次来还是挺感慨的呀。对，那当然了，嗯，就是旧地重游，总归是不一样。这是正北方，嗯，从这边到那门，什么五间门，这是那影壁，这是一个院子，900平米左右，不到1000米。哎，真是个大户人家的感觉啊。对对对，您是在这住到哪一年？68年，就68年，嗯，就是文革以后才弄的。
您小时候想过唱戏吗？倒不是想，上小学的时候唱歌，都说还是确实是弹家的嗓子不错，唱的歌唱挺好，就变声期自己不懂，再有一上小学就对这方面兴趣就变了，慢慢随着这新的社会发展，慢慢兴趣就转移了，不是对戏曲不是那么感兴趣。那您当时看《山家宝》什么感觉？就是他演的啊，对，你们谭家开始唱样板戏了，那什么感觉？那时候，其实我哥他也是那么开始没那么多观众，在那个怎么说呢？就是当初的北京京剧院那阵容相当的那个全国的首席，他唱不上，在那儿唱不上戏。后来这不样板戏来了之后，实际这个是他是用我的观点来是一次飞跃。他的转折点。对他要求也他，又得能唱又能翻又得哎，正好发挥他这个文武老生的特点。您怎么克服自己那段生活呢？那段人生，因为本来是这样的，突然，反正总而言之就是抬不起头来。那时候说抬不起头来，就觉着特别怎么着，特别心里面特别变，就觉着低人一等。那种感觉，内心原来的骄傲劲儿全没了，那一下子。对，那种优越感、那种骄傲劲儿全没了。那70年代的时候，我们轮不上戏唱，比较灰心吧。挺挫败的感觉。哎，有点挫败感。我从小也是啊，学校尖子，那毕业以后反而唱不上戏，就觉着挺失落。你怎么克服这些不安呢？这种东西。我的祖父唐明先生对我这个一生啊，可以说是受益匪浅。他们脱离舞台比较早，那62年就脱离舞台了，身体不好，血压高，心脏病。完了以后，从文革的，就是从67年到77年，他故去这10年，我几乎是陪伴他的左右。因为那时候他整天都在家。所以每天下午呢，上他屋陪他聊天去。那时也没有娱乐什么的，什么都没有。是陪他聊天。可是就这10年，恰恰这10年，他聊的天儿，对我的一生的所走的道路，都是那10年的记忆。对我受益匪浅。这当中除了传艺，还传怎么做人。谭家怎么做人。我记得最什么就是你在学什么？我说我在学二进宫。行，你唱唱我听听。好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完了，没有下文。你来个学生，来别的，您学生您还给说说戏呢。我是您孙子，也不给说说。后来等我毕业了以后，我的祖父也跟我说，我不能给你说。人家老师都敏感，你姓谭，我跟你说完以后，你课堂上了，你给改了，对老师不尊重。84年以后已经恢复传统戏了。我父亲也在北京剧院，我媳妇也在北京剧院。另外这个北京剧院大部分演的还都是谭派的代表剧目比较多，可是恰恰那时候我父亲是副团长，我到了北京剧院第一句就告诉说，孝曾从基层做起啊，于是我就开始从龙套做起，又重新来，跑了好几年的龙套，连那个小猴啊、罗汉呢全来过。后来我总结了一下，除了大女儿那贴片子活我没来过，所有坑坑麻的活我都来过。有怨气，好像我怎么依然还受罪，还受什么？可是想起来，我爷爷就老鼓励我，小子别灰心，有屁股不愁挨打啊，砖头瓦块都有翻个的时候，哎，这真是指导我一辈子。那时候你想放弃过吗？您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来龙套，那可能您不怎么上回来，来龙套他可能看就是那水沙往上一蒙。把那龙套帽子往那一扣，怎么松快怎么来。我过去，我从来龙套我就开始带网子吊眉，我那化妆就按主演办。为什么？我自个儿想了，你现在没来主演，一旦让你演主演了，你扮相找不着呢，得找那感觉，把眉两眉都得吊起来立起来，这人才有神，你知道吗？可是你这个功夫啊，可不是一般功夫，这吊一会儿你就晕了，就倒疼了。所以我来龙套来病时候，我就化好妆，按着正主演化完了以后，别人都不带网子，我带网子，我吊眉，再弄水沙，来冰甭我站10分钟20分钟，哎，我也脑袋疼过，也难受过，经过这磨砺了，
我就那么办，我就钓煤。人家说你他妈真是，你来个龙套还钓煤呢？你甭管我，我乐意，你管着吗？我乐意，我怕把我头发弄坏了。嗯，其实那时候其实心里边是暗暗的，其实也不知道后来怎么样啊。嗯，其实不知道后来怎么样，就觉得哎，反正我就这么要求我自个儿，我就这么来，你管着吗？我看你采访您说您到2004年《将相和》的时候才第一次唱主角，对啊，为什么会隔这么久呢？比如1984年到2004年20年时间，中间肯定会有机会。中间我就说我这就是来龙套来病，嗯，后来慢慢有点提高了，就是我爱人演戏的时候，我可以陪着他演个《红鬃烈马》，我们俩可以演，嗯，他演王宝钏，我演薛平贵，嗯，那就是他挂头牌，就他带着我呢，嗯，说白就是他那里已经非常有名望了，嗯，你看第三届梅花奖，嗯，他红的比我早得多了，我是那么着一个小跟班，哎，是啊，那阵我都没名儿，没名没姓了，嗯，最早一介绍这是谭国英孙子啊，谭元寿儿子，然后大家哦，等后来又说这是严国祥的丈夫啊，我连自个儿名都没有了啊，那时候焦虑吗？焦虑啊，没面子，嗯，不但没焦虑，没面子，嗯。觉得我怎么混得这样，连自个儿叫什么都不知道，人家，哎，20年那个，比如说挺郁闷的这个跑龙套时间，有没有会想过，我要是不是谭家的孩子就好了？这个家族这个名声过这个压力太大了，一个传统。没有，我只是说，嗯，只是幸运生长在唐家。有过无奈的时刻吗？特别对，您要说无奈的话，我就说，嗯，有些对谭家的评价不是特别公正，嗯，我那个时期处于这个状态，就是说谭家一代不如一代，一代人不如一代人，这个论点我也得说说，他不可能每一代人说，咱说南京话嘛，现在哪一代人超过前辈人了？甚至有些怎么说呢，圈内人都有这种，嗯，啊，圈内都有。所以我不是说我忍不了我这种委屈，我那几年几十年的委屈我都忍着了，我这有什么不能委屈的，可是我觉得我们一直在坚守，我们一直在这儿呢，怎么还有这么些人的指责呀？嗯，想起来我的祖父唐明先生由于身体的原因呢过早的脱离舞台，觉得是遗憾，嗯，觉得这个就把希望嘛就寄托到我们后辈身上，嗯，那跟我们讲的这些话呢时隐时现的总出现这种他的这种担忧，嗯，后代人能不能把这传下去，嗯，我呢原来听就是听，嗯，现在呢我理解了一些东西，都是我在每个历史时期我起到我这个历史时期的作用，嗯，我的作用跟我曾祖特别像，就承上启下，哎，您看我曾祖好像大家有一种评论，就是说他上不如是父亲，下不如儿子。实际上恰恰贪这一代人做的奉献，那是别人做不出来的。把我高祖的东西怎么继承下来，怎么培养自己的儿子，才有了谭家的第二次辉煌，才有了大家所公认的新谭派。别人都说他不行不行，实际上恰恰不对，就是在我高祖谭鑫培他们那一代人没了的时候，挑着京剧舞台的是三小一白。嗯，三小一白就是杨小楼，嗯，尚小云，嗯，谭小白，嗯，一白就是荀慧生，白牡丹嘛，嗯，三小一白，其实那个时期是正是京剧青黄不接的时候，是在他们在支撑舞台，嗯，而且他那个嗓音呢和那个技巧和那手音，那太像我高祖了，嗯，可是我估计他也是这么想。我再好也超不过我爸爸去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您别想，就跟我今天想我父亲似的。我再好，我超不过谭元寿。嗯，那与其这样，我不如培养我儿子。这种培养和夹门，就愣培养出来了，又培养出了一个谭富英来，四大须虫之一，就是这种战略目标吧。是，这绝对是战略目标。嗯，培养多少？我每次登台都非常紧张。小时候不能紧张，但是越大越紧张，嗯，就是因为怕给老祖宗抹黑，怕让父母挨骂，嗯，但是越怕有的时候越会有瑕疵，嗯，可能反复的有那么几次网络攻击，
就各种脏话都说出来了，说唱的什么玩意儿，一代不如一代，就是还有更难听的。嗯，我一直说我对京剧就是先结婚后恋爱，那阵儿可能还没有真的特别爱。当天晚上我就写了辞行信，写了辞职信，就是想出家当和尚去。